我看到一个朋友的留言，他是这样说的，他说从中国出来的很多移民本身就是中共这个体制下的既得利益者，让他们遵从移民所在国的价值观等于断了他们的财路，要了他们的命。然后呢，这个在中共政治斗争中败下阵来的人，或者说本来就属于平民阶层，对中共这个集权相对比较反感的人，对他们来说，对中国共产党一定是反感，甚至有不共戴天的仇恨的。话讲的挺对，但是这个里面要真的分起来，其实还会更细一点。譬如说，出国的人，那么是中共这个体制下的既得利益者呢，他也分好几种。最多的是我们经常听到的这个官二代，是吧？甚至有一些就是当白手套的这些富二代以及他们的家人，但这些人的比例并不高。真正最高的其实是很多农民，他们所在的乡所在的镇所在的县，有的甚至是定向的去美国、去西班牙、去哪一些国家。其实我在老挝的时候遇到的很多都是湖南人邵阳的邵东的。那么这些人，你说他是中国体制下的受益者，这个应该算不上。你说他受益了这个是因为他们走出国门以后，中共指着他们汇钱呢。小的时候，像我这个年龄的人应该看过《望乡》，是吧？知道这个阿七婆。日本当年可以说不仅是勒紧裤腰带来建设海军，甚至把青年妇女送出国，包括到中国当然更多的可能在南洋通过他们的血汗钱汇回日本来建设海军。之前我说过，在美国也有很多中国人，他们在餐馆打着工，一个月挣6000块钱，留400块钱零花，5600块钱寄回家，甚至因为汇款每个月的比较多，他们甚至要不断的借新来的人的护照。因为帮他们汇款的也不敢在同一个人的名下每个月给他们汇那么多。这些人在干什么呢？他们性质上跟劳务输出是一样的。如果说他们真的在自己的祖国能够有足够好的工作机会，他们为什么要抛家舍业出来呢？有的地方好像是一种习惯那这个习惯它一定是由利益牵扯的，你不能说平白无故的养成一个习惯，对吧？
更多的时候是因为他出了国，他能挣更多的钱。那这些人是不是中共这个体制的受益者呢？那很多人出来是偷渡的呀，连护照都没有。所以从人数上来看，真正在这个体制中获益的，走出国门的，占海外华人的总数实际上并不多。那么在中国政治斗争中失败的这些人，或者说已经下岗了过气的这些政客们的后人，甚至他们本身，他们自己，有一些因为党内斗争是吧，有一些是因为退休了。那么他们出国以后，他们恨的是当权者，是把他们甩出分润团队的这些人，他们恨的不是共产党，他们恨的是不给他们继续在党内利用职务的便利贪占的机会。所以他们的态度很难界定，尤其在遇到大是大非的问题上，实际上他一颗红心还是向着党的，他只是认为他很委屈，他并不会反对这个集权，因为没有这个集权就没有他的今天。所以我们一直在说，真正能够保持信念，愿意推翻这个集权，为他曾经付出过的人实际上并不多。这也就是我经常说，在美国要是有一个反共的游行或者是活动，那么参与者往往是三位数，这就算多的了。只有中国大使馆呼吁的一些活动，参与者才会是四位数。可以简单的说，即便是在美国这样的国家，即便是在目前的这个环境下，发自内心的拥护中国共产党、支持习胖的人，要比反对他的多得多。现实就是这样啊，非常残酷，但这一直就是事实。我见过一个美国人，他跟我说，中国在美国的这种华人啊，无论是入籍的还是拿到绿卡的，或者说正在寻求身份的人，中国领事馆可以调动60%。这个话人家已经是绷着说了，我们经常说的是超过80%的人是从内心里向着祖国的，你说90%也没毛病。你说真的敢站出来质疑这个强权，甚至反对他的，有没有5%我都不知道，应该没有。那怎么办呢？通过各个国家制定的更加严格的法律，可能才会，你都不能说唤醒啊，只能说逼着他们去站队。因为事实上，从2018年以后，中共组织的任何一个活动，
都非常小心，愿意参加的人不多了。很多原来华人群体上街的是吧？现在呢？现在你看到一般都是报纸上是吧？华人华侨的一些团体啊，支持中共的一些政策啊，包括在香港的一些做法，让他们上街，这个不干。甚至中共在美国搞的这种庆祝他建国建党的一些纪念日，参与的人，大使馆会明确的要求一定要是公民，连绿卡他都不让你参与了。他们应对国际社会的变化做出的决策其实也是非常谨慎的。他不知道他能调动更多的人吗？只能说他怕暴露，对他长久计划来说，他认为是不合适的，不恰当的。你并不能说最近几年国际社会针对中国，针对中国共产党的一些态度的转变能影响到在海外的华人，实际上就是你的政策震慑住了他，让他不敢说出心里话。转变应该来说很难啊，这一切其实大家都能看到，因为生活中你经常会见到这种例子。但是无论你承认不承认啊，这都是现实，你只能说没辙是吧。好了，谢谢大家，再见。